我是苍狗三哥家的宠物，我就最近抓了他几只鞋子，他竟然把我装到球里边带了出来，带我穿过马路，带着我在充满阳光的大道上行走。哦，顺着他目光，他盯上了一堆熊孩子，那堆熊孩子走远，哇，这一阵阵风，他竟然把我带到了海边。一并被带出来的还有我的难兄难弟布丁，看到他我欣慰多了。仓鼠三哥，这厮的鞋真丑啊，下去吧。这片海已经留下了布丁，不，留下了子仓的脚印。螺旋走位来到我脚旁边，是什么？是什么吸引了你？是脚丫子？是鞋、啊？我的天哪！你这人，哇！你这只老鼠，你怎么这样子啊？你就钻我鞋就算了吗？你到海边还想钻我鞋啊？过分啊！我说不定你让的地方，你钻我鞋里边去了。这世界太危险了。还是主人的臭鞋子最好抓，最安全。我这子仓傻了似的，跑我鞋子旁边待着去了，一动不动。你被活埋了。哦，这主人我就把它埋起来了。嗯，我看啊，呀，展示一波，这么心甘情愿被我埋起来啊。没有一丝丝的反抗，你咋了？对生活没有希望吗？不是，你进沙堆里边你就不出来了啊？你怎么了？你咋回事，小老弟？你跑里边不出，不把我埋你就不动啊？把东西给哭一哭啊？他怎么回事？好任我摸埋哟？你咋了？